大家好，我是玉松盆景园艺，今天来到市场给大家分享一批杂木盆景。哦，颗颗造型优美，老味十足哈。咱看一下这种哈，这种是小叶女贞，看一下提根哈，还有苍老柱，全部都已经碳化了，非常漂亮。这部分呢是榆树盆景哈，各种各样的小榆树。也都是非常有年功哈，看一下整体，枝爪哈，全部都是用剪刀剪的哈，没有任何的铝丝攀扎，树形也是相当漂亮哈，根盘也是特别的好。这种呢也是小叶女贞哈，颗颗造型优美哈。看一下这棵榆树啊，这棵榆树还是相当漂亮啊，全部已经碳化镂空了。看一下整体根盘苍老路哈，全部都剩了镂空了，根盘也是特别好。一棵小叶榆树，小叶狼榆，这边呢也是哈，这边呢也是这种是小叶女贞，全部是提根带镂空的。树形也是相当漂亮，特别的有年工啊。